们今天来的是北郊啊，这是凤城一路。我呢在西安吃了很多羊肉面，到目前为止啊，没有吃到一家羊肉面让我觉着好吃的。那今天呢，这一家是一个粉丝给我推荐的，他给我推荐一堆北郊的美食。下次我会把这个地图放到我们节目里边，大家可以去看啊。这家面馆到了。这是一碗揪面片，还有呢是一碗饸饹啊。当然呢，我一个人是吃不了这么多东西的，我只是替大家保管一下。赶紧让我先吃一个。还是羊肉好吃，真的。铁锅炖出来那个羊肉啊，有一种特殊的味道，绝对是你用别的锅炖不出来的味儿。所以这陕北的铁锅炖羊肉啊，